今年恭喜金门八里山大海正业胜利六十周年，彰化县八里山正业正友协会十五号是特别来举办六十周年纪念大会和定盟冬季追思大会。彰化县政府也来颁发纪念奖，和正友协会和二十二个分会。平均年纪超过八十岁，八里山正友难得聚会，老正友做会纪念八里山炮阵六十周年。中华八里山正业正友协会理事长张松山也来回忆当年的战况。哎呀，你那炮弹对军的打对军的来，啊，迄个时阵咱嘛戆戆也未晓，我拄分一支机枪，提嘛提袂起来，会惊啦，吼、哦。所以吼、哦，看迄个时阵偌厉害，但是安尼几点钟久啊，两两发四十几下发。感谢这群老兵当年对国家的牺牲奉献。六十周年纪念大会这一天，县长魏明国也来颁发纪念奖和正友协会以及二十二个分会。那八十三啊，这的学里生啊，已经拢八十几岁啊。啊，伫八十三六十年前啊，伫台海战役啊，因安尼吼出生入死吼，啊，会使讲啊，真无简单啊，保卫了台海的安全，让我们啊台湾能够有这么护持。啊，这拢是因较早少年时去啊这边，吼啊，有个人牺牲性命，啊，因安尼，一旦讲离个所在吼，安尼伫接受这个炮战的打击，啊，然后又能够幸存，然后回到这个我们台湾来。吴云国强调，感谢英雄的牺牲付出，捍卫台湾澎湖、金门、马祖六十年来的民主安定甲自由欢迎，也请因安心伫中华养老，享受政府团队为中者提供的各项福利措施。多张新闻，张世良回答采访报道。